好，大家早安。好啊。我们现在要来进行的是财政大数据分析的第二天的内容。那我们的内容就要换成，例如说，尤其是我们财政部释出的开放资料。那当然，我们在做这个资料的时候呢，我们会结合到别人的资料，然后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这个开放资料要怎么样去应用，我想应该都是我们今天上课的重点。那我们一样会把范例啊、讲义啊放在这个网址 https 冒号斜线斜线 go 点 gl 斜线 ytz rxp。那请各位注意，我刚刚已经早上的时候已经派送到各位，就是桌上有一个软体，这个软体是 Power BI 的执行程式，也就是麻烦你们先，例如说。第一次列机，因为我想今天中午我还是要把电脑全班，我每个人的电脑全部都关机，然后大概在那个这做这件事，大概是在1点钟的时候做这件事，然后重新再去把全部的电脑重新启动，这样的话可能可以避免宕机，因为 Power BI 它需要的记忆体是8G。但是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就提供4G 的设备，但是哦，未来，为什么 Power BI 需要比较大一点的晶体？因为它一直在画图，同意吧？画图它当然要比较好一点的设备。那我们这边预计4月份到5月份，我们就会把这间教室整个系统都换掉。所以未来如果说而后我们还有在开这个课程的话，应该。宕机的事情是比较不会再发生，请各位稍微知道一下这件事。当然，我也不能说啊，那就叫你不要去填。我先调查一下哈，我先调查昨天早上有发生宕机，的学长，麻烦举一下手。昨天早上哦，只有昨天早上，昨天下午我们不用算。昨天早上发生宕机，我数一下啊，一二三四六七八，哎，你是昨天下午吧？哦，好，8位。我的意思是说，其实4G，然后整个上午可以这样，至少我昨天我这台是没有宕机的，而且我灌了好多东西，绝对不是你现在的这一点点的这一两套的软体，这样可以理解我的意思吗？当你可以写。你可以写，因为这确实它就是要比较多的记忆体，所以我想我也希望你了解，到时候你要做大数据分析，你就变成有一个合理的要求，我要用比较好的电脑，可以了解哦。好，那我们还是赶快先来看一下我们的财政大数据分析，我要先从开放资料开始讲起。首先，你要先了解开放资料，所以呢，什么是开放资料？我就直接打开浏览器，跟各位介绍一下什么是开放资料。各位，您可以在这个地方，就是 Google 搜寻引擎输入开放资料。什么叫开放资料呢？这边有一个开放资料的维基百科，简单的说，就是政府机关它会拿到民众的资料，然后可是这个民众的资料呢，被很多人要求，被很多很多的，不管是学者或者是民间单位。要求说，请释放出来。那可是这些民众的资料里面，是不是有非常非常多的个资？然后拿掉这些个资之后，来去公布出来的数据，这就是开放资料。所以我刚刚讲那很多内容，它就只是带过去叫
挑选与许可。挑选，挑选就是他会过滤掉，然后去识别，然后让别人可以来使用这些资料。好，那在这个地方呢，开放资料政府的开放资料，他会做一个平台，然后把所有开放资料全部都呈现。举例来说，我们来看一下全部资料，我们来看财政部公布了哪些开放资料，可以了解哦。所以点选全部资料集，全部资料集这边，我就把那个这边全部都是机关，都是政府机关。然后我们来去看一下，这里是不是会有财政部？一定会有财政部公布的资料。然后在这个财政部公布的849个资料集，你可以把它想象就是，也许一个资料集就是一张资料表。好，那其实它约等于像资料库了。好，那在这个地方我们来去观看一下哦。我建议各位就是说，我们要使用的就是由多到少来浏览次数排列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主要公布了哪些开放资料是民众想要看的。好，例如说这边有一个全国营业税籍登记资料集，有看到啊，这一个。那接下来你看一下哦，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营业它的栏位是不是有这么多，所以你就可以来去思考一下哦，这可以做什么样的资料分析，可以了解我现在说的这个意思哦。好，那接下来例如说综合所得税各县市，就是台北市各乡镇村里的统计分析表，这边有台北市综合所得税的那个各里缴了多少所得税的一个统计资料，这边有看到这个资料吗？有台北市，请问会不会有新北市、新竹市？会，下面有看到哦。好，那我的范例就是以这个来做计算，我的范例拿这个来做计算。那这个计算它是不是算那个各个里有多少所得税？好，那我们就来去看前十个里，就是缴所得税最多的前十个里。可是哦，我觉得这样子算是一个算法，就是说哪些里缴的所得税最多。好，可是我们是不是可以换另外一个比较的方式？因为这个里有多少人，对不对？好，我们来去算那个，就是说到底那个缴税最多的那一个，就是平均缴所得税最多的那一个人，等于说哪一个每一个里是不是都会算出一个平均缴所得税的那个金额，对不对？那个金额其实我觉得来做比较会比较好一点，可以了解哦。好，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可能就要知道说拿这个资料来去做什么，跟人口数来去做一个矫正。但是最好的人口数应该是取几岁以上，例如说20岁以上，对吧？因为有缴税的人是代表有工作能力的人，对不对？但是20岁也不是一个很精确的值，可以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吗？好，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假设我们现在拿人口数来去做校正，然后我们来去算说平均就是人哪一个里的人缴的所得税最多，
这样了解我现在要去做的事情吗？我要去做是做这个分析，然后顺便教你们说两张资料表如何去做一个关联性，关联性。好，那所以在这个地方，我是不是可以去下载这些资料？101年所得税资料，102年所得税资料，以此类推到105年。有没有问题？好，这边是不是有101,102,103,104,105年的所得税的资料？那我们来去看一看哦，我们来去到时候看一看各年啊，到底是哪一个里，哪一个里的所得税呢？缴的最多那个里有变动吗？就是住在哪一个里的人缴平均那个所得税缴的是最多的，有没有产生变化？有听得懂我现在说的意思哦。好，那所以呢，我们第一件事情是不是要下载这些资料？我都帮各位下载好了，我都帮各位下载好，就是放在我的网络上。等一下，我想用派送的方式就直接给你们。有听懂我的意思哦？好。因为反正我们这边有这一个还蛮不错的东西，我就直接派送到你的桌面上，然后等一下我会教你说把这些资料放到什么地方。好，那怎么下载这个资料，我还是做一下给你看。首先你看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检视资料，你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些资料，但是你有没有发现在这个地方有一个 CSV， 你可以点 CSV，他就去下载了，这样可以了解吗？好，那这边我就不一一去下载这个档案给你们。好，或者是我下载好，这是101年，好，所以点选 CSV， 这就102年 CSV， 103年 CSV， 104年，可以吗？我先给你们四年的资料。可是万一到时候是不是有第五年，对不对？甚至第六年，没关系，我再告诉你说，你只要把它放到一个指定位置，全部都帮你算完了。你要学到这件事情哦，你不用每一年重算，你只要把资料放在一个指定位置，你这些视觉化的资料就全部都做完了，可以吗？好。为了我上课方便，我想请你们还是去一个地方下载这个开放资料。所以首先第一件事情，麻烦打开 Chrome， 然后请到我的范例讲义网址，在这里，这个范例讲义网址，对不对？好，然后接下来呢，在这个地方输入 https 冒号斜线斜线go.gl/ytzrxt enter， 然后接下来麻烦请找财政智慧，右边是不是有范例下载？这边有看到吗？有 101TAX， 就101年的所得税，你就点它。接下来是不是有102年 TX， 点它。好，接下来有103年、104年，可以吗？请你先不要扣105年，请先不要做105年，因为到时候我的意思是要给你们感觉说，假设我101到104年我已经做完了，对不对？我只要把这105年重新下载下来，放到一个指定位置，它的资料就整个算完了。我要让你们有这样子的感觉，这样可以了解哦。好，那所以请你们先下载这四个档案，包含第五个叫105 people， 就是人口数。我现在暂时取的是105年的台北市的人口数，各里的人口数，所以请你点它下载，可以吗？请把这五个档案下载下来。好，请你们现在动手做下载范例这件事。
们现在来去观看一下哦。我刚刚下载的档案放在哪里呢？我刚刚下载下来的档案一定是放在下载里，所以第一件事情，你最好建议做完就把所有视窗都关掉，好。接下来我们刚下载的资料，下载下来的数据，好，全部都在打开这个资料夹，然后接下来在下载里面，你会发现我这边是不是有101 text， 就跟你们一样的东西，102 text， 103 text， 104，好，请把这四格档案剪下来，剪下，然后请到第一磁碟机，第一磁碟机麻烦建立一个新增一个资料夹，叫做 TAX， 好不好？就是整个台北市 TAX 的资料，然后贴上，可以吗？一定要放在一个资料夹里面哦。放在这个资料夹，只是告诉 Power BI 这个大数据分析的工具说，哦，你只要抓到我这个资料夹里面的资料，全部都要帮我算，这样了解我现在做的这件事哦。所以未来如果我有105年的资料，所得税资料，106年的所得税数据，我就都放在这个资料夹里面就好了。好，可以听得懂吗？就是把档案放在一个指定资料夹里面，但是要不要把人口数也放进来？不要，不要把人口数放到这里面。好，请你们现在动手做，放到第一磁碟机哦。那我们现在来观看一下哦。那我们还有一个档案也把它抠过来好了，因为我下午还会用到嘛，所以请把下载里面刚刚是不是有105年的人口数也把它剪下来，最好不要放在这个地方，不要放在下载里，不然下载很像垃圾桶，贴到第一磁碟机里面好不好？贴上，这个是台北市105年年底的各行政区，各行政区底下的是里，各里的人口数，可以了解哦，这一个档案。这样子的话，等一下我们不要在下载里面找，等于说下午的时候我们的资料都还在，可以吗？所以麻烦请各位一样把它抠到我们的低碟底下。然后最好也把桌面上给各位的就是 Power BI 档案也放到低磁碟机底下。好，那我们就准备开始来进行这些资料的运算。其实财政部应该要有一个资料才对，不是只有台北市的各里的所得税公布，它应该有台湾全部22县市各里的所得税的资料公布，对不对？请问你觉得这是不是应该是财政部才可以去公布的？有听懂吗？这例如说好了，新北市的所得税资料不可能台北市政府去公布这个所得税的资料，对吧？不是台北市政府，是那个国税局什么？台北国税局，你这听得懂我的意思吗？跟台北市政府是无关的，有听得懂我的意思哦？就是那个台北国税局，它公布台北市各里
的所得税资料，这样子了解哦。那我现在讲的是全台湾，全台湾就是缴所得税最多的那个里的平均那个人是谁？好，其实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全台湾的资料都收集过来，可是我们现在在看的是是台北市。好，画面借我用一下咯。所以接下来呢，我们来去做 Power BI。首先你在桌面上是不是有这个 Power BI Desktop 的就是程式这捷径，快速点两下，我们打开 Power BI Desktop。你不要开错咯，我不是要去安装软体，所以捷径一定会有这个图示，这叫捷径。这个箭头图示它就是捷径。然后接下来打开 Power BI， 建议只开一个 Power BI， 因为开一个 Power BI 它就已经吃掉你一半的记忆体了，你再开另外一个 Power BI 是不是又占掉你部分的记忆体，而且是很大部分的记忆体。好，所以只要开一个，那你怎么知道你开几个？你游标移过来这边，有看到吗？现在是一个在这里，一个在这里。好，这一个视窗我们一定要先关掉，所以你右上角没有叉叉，不能关嘛，所以我就只好点已经有 Power BI 账户了吗？请登入，然后再把这一个登入的视窗关掉。还有这一个是什么视窗？这一个是起始，有些那个软体一刚开始它就会有起始的视窗。其实哦，你可能未来自己在自学的时候，这边是很重要，你必须要知道的，所以你会看一看有什么新增加的功能。好，这边有新增功能。好，那因为我们先上课哦，我们就不请你动手做新功能，或者是论坛的一个就是观看别人在论坛里面讨论了什么事。好，这些都暂时不看，所以我就先点叉叉关掉。好，所以我们现在是不是到这个画面？打开 Power BI， 我觉得也不是很困难。然后接下来我要取得资料咯。取得什么资料？所以在这个地方点选取得资料。我刚给各位的是很多个档案，对不对？很多个档案是不是已经放到一个指定资料夹？对吧？所以你现在要不用管它是什么档案，你现在要管的是我要告诉 Power BI 要连到某一个指定资料夹。所以在这个地方有看到吗？其他，点选其他，这边是不是有全部？当然会看到资料夹，全部嘛，所有东西都在这里。然后其中还有一个叫 PDF， 不晓得各位可不可以理解一件事情哦？请问一下，我们有没有做财政年报？年年做财政年报，对不对？年年的财政年报，如果这个表格里面有100个表格，每一年的这个100个表格，不管是106年也好，105年也好，每一个表格它对应到前一年，它的栏位都是固定的，那你可以像我现在这种方式把它收集起来，它会自动侦测你这个财政年报 PDF 档里面有多少个表格。有听懂我现在说的这个意思吗？这是很棒的一件事哦，这也是学 Tableau 这套软体。好，自动辨识，或自动辨识，我觉得做最好的是早期有一个 Adobe 这家公司，它是做美工，这个影像辨识做的是蛮不错的， Google 公司做的也不错。好，那我们现在要点的是这个资料夹，资料夹在哪里呢？其实你点档案，这边就可以看到资料夹了。我重点是要请你们点这个资料夹，然后连接，点选连接之后要告诉他资料夹的路径，对不对？
请问记得住吗？步骤记得住吗？很像开启旧档了。好，接下来我是不是要点这个浏览指定资料夹？我的资料夹是不是放在电脑的D碟？这是一个合逻辑的路径哦。请问D碟是不是在电脑里？对啊，所以你是不是先打开电脑的D碟，然后哪一个资料夹是不是叫 TAX？ 你也只能选到这边，确定，可以吗？然后接下来就点什么？确定。这样子的话，它就会先打开档案询问。好，他说在D磁碟机 text 路径 text 资料夹底下有四格档案，有四格档案，分别是101 text 102 text 103 text 104 text。 然后接下来呢，接下来这边不是载入咯，这边要选什么？合并并载入。为什么要选合并并载入？因为你有四个档案，请问那个标题列都一模一样哦，标题一定要一模一样，不可有任何一个多余的空白或者是多余的数字什么，反正就是要一模一样就对了。那既然都一样，它只会留第一个档案的标题列，其他的全部都标题列都不会留下来，可以了解哦。好，所以呢，我们现在是不是要请他们做合并并载入？如果说你今天你在 Excel 里面，你会怎么做？是不是打开第一个档案，然后再打开第二个档案，把第二个档案里面所有的记录全选，然后复制，然后贴到第一个档案的下面，对吧？那你要是有12个档案，有100个档案，你是不是要重复做好多次？现在不用了，现在不用做这件事了，这也是使用大数据分析很棒的地方。但是请你一定要记住哦，栏位名称一定要一模一样，然后点选合并并载入。好，请问一下，现在你看到这个情形了，你要怎么办？学长，你现在看到这个情形了，你是不是直接按确定？不是吗？要把左上角的范例档案改成什么？档案原点改成什么 ？UTF-8， 对不对？好，那假设你不知道呢？你这时候该怎么办？假设你这时候不知道，你要怎么办？总会有。办公室总会有电话拿起来问资讯室，知道吗？那这个时候其实你也可以拍这个画面，然后问一下老师，写信问老师，或传 LINE 给老师，可以了解吗？只要能够解决问题就好了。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就点什么？确定。不是，我们要把这个档案原点改成什么？改成 UTF-8 在这里。因为你就已经看到乱码了，对不对？所以当然要去把它修正。现在是不是看到都正常了？然后再点确定，可以吗？请问我要不要再重新做一次？要不要再重新做一次？因为如果我重新做一次，我就按取消了。好，我再重新做，因为有一位同学说点头，因为是初阶班嘛，所以我只好把所有全部都关掉。好，接下来一打开 Power BI， 那就请你赶快抄，因为其实我现在讲的都是一个逻辑的顺序，你不管是放到任何一套软体或者学程式设计都是按照这个顺序来去思考的，可以了解哦。但是有很多同学哦，就是
那个如果不了解这个逻辑，那就要仔细听懂这个逻辑。好，请问接下来你要做什么事情？你只能做一件事，就是点它。因为我不想听得懂哦。二，请点已经有 Power BI 账户。三，请点这个叉叉。四，请点这个叉叉。五，取得资料，请点取得资料。六，其他。七，档案里面的资料夹。这是八，这是九，然后点连接。然后接下来十，透过这个浏览去找电脑十一，第一次碟机十二里面的什么这个 text 十三，然后确定十四，然后接下来呢十五点这个确定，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比较特殊一点哦，因为我们有四个档案，所以要点合并并载入。16，然后接下来第17要把这个档案原点改成 UTF-8。19点确定。接下来你就做完了，可以吗？好，那就请你们以这一个这边看到 text 这张工作表跟什么跟这个栏位来去当做是最后一个动作。这样我们就把四个档案全部都载入进来了。我们再来去观看一下哦。首先我们这个资料我们先去观看一下哦。这里面真的有好多好多资料，像例如说这里有松山区的中伦里101年的什么的，例如说综合所得总额，这个总额我们就先来做一个简单分析好了。我们是不是有年，例如说请问一下，这个是看你们想要用民国纪年还是西元纪年，我们习惯还是用那个西元。所有在那个数据整合的时候，我们会把它全部都变成是西元的方式，好，这是在整合资料的时候一定会做的一件事情。所以在这个地方，假设我排序一下，按照这个名称，好，例如说四零区101年它的所得税是这样子，这是32万，102年。42万，103年34万，104，对不起，我刚刚是不是有看错了？蓝心里102年，102年为什么有两个？哦，对不起，有看错，这只有到这边，101年在这里，对不对？32万。然后102年是31万，是不是有减少？103年是不是34万？100有增加，104年32万又降回来。好，请问一下，原则上我们会希望说，那个这个里的一个综合所得的总额，它要逐渐上升，对不对？对吧，这是我们希望。可是事实上我们有逐渐上升吗？这就是我们可以来去研究的。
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吗？就是我们有多少个里，它是逐渐在上升，多少个里它是下降，多少个里它是持平，好，类似这样子来去做分析。好，这样可以听得懂我的意思哦。我们真的假设这是我们的结果，那我们就要去写哦，变好的我们有多少，变差的有多少，这个是就台北市的一个就是个里所得税来去那个，你所得税缴的越多代表什么？所得越多，对吧？对，好，所以我只是要告诉你，这些都是可以做研究分析的。好了，那我们现在就先来观看一件事情，看什么事呢？我们这边是不是有各年所得税的台北市的总和是多少？那请问一下，这里面跟年有关系的在哪里？这里面有没有什么跟年有关系的 ？Sales name， 你知道 sales name 是什么吗？我的 sales name 是这一个。这个党名，它里面其实没有任何一栏是跟时间有关系，可是我的党名，我这边我刻意写了一个，因为它本来就是101年的所得税嘛，对不对？所以我这边是不是有一个跟年有关系的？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要创造出来它到底是属于哪一年的资料？因为如果说这个我们应该要把它写成是2013年，对吧？把它分类到2013。这个呢 ,2015 年、2014年、2012年，对吧？好，所以请问你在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要用新增，你觉得是新增量值还是新增资料行来去显示它是这一笔记录是属于哪一年？好，那在这个地方我要特别提醒你一件事哦，什么时候用新增量值，什么时候用新增资料行？因为当我现在我想要去做出每一笔记录它分类到它是属于哪一年，那我们是不是就要把每一笔记录都要算出来它的年，对吧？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变成最后的结果，这一笔记录是不是也要算出一个年，这一笔记录是不是要算出一个年，好，以此类推，所以有10000笔记录，你就会算出10000个归属的年，所以这是一整行，对不对？是新增资料行，有听懂哦？好，那什么时候会是新增量值呢？请问一下哦，101年所得税台北市的总额请问有几个值？101年台北市所得税的总额请问有几个值？一个，可以吗？就要用新增量值，有听懂吗？很多人这边虽然只有新增量值跟新增资料行，可是他听不懂，真的听不懂。好，请问一下哦，总金额是不是只有一个值？你就用新增量值，请问平均会有几个？平均是不是也是一个？用什么？新增量值还是新增资料行？新增量值，名次，你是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请问你要用新增量值还是新增资料行？有听懂吗？是要用新增资料行，有真的有听懂哦？因为我现在是要把它归属年，这笔数据是属于哪一年算出来，所以是不是要用新增资料行？对哦，有听懂哦，记住。新增量值只有一个值，
那不是一个直的，就是产生一整行的。那有没有会产生两个直或三个直的？没有这种东西。好，那我们现在用滑鼠右键，在这个资料表里面，滑鼠右键新增资料行。请问一下哦，请问一下，这资料行的名称，我是不是要叫做年？算了，他不让我打中文字。好，可以。年，请问这个要怎么做？怎么取出来这个的前三个数字？哎，以下不要忘记咯，怎么样在这个内容里面取出前面三个数字？是不是用 Excel 里面应该你就知道用什么函数来取？什么函数？这是 Excel 不是 Power BI 哦。好，第一个字母是 L， 第二个字母是 E， 猜猜看是哪一个？他已经告诉你答案了，可以吗？Left 有没有用过？啊，我刚好这样听到没有哎、欸，这是 Excel 很基本的函数哦。好，我必须要告诉你，这是很简单的一个函数。好，他说传回一个文字开头算起来的指定数目的字元。开始从左边开始算出来，好，接下来你打了 L1， 重点你要听懂的是，我这边没办法再把它切割成123，请你自己要去会输入，千万不要都用打字法。我现在是不是输入了 L1？ 它现在游标是不是落在这个 LEFT， 对不对？直接点一个Tab 键，要学会这一招哦。他都已经把游标指定说，你现在你要用的应该就是 LEFT。好，所以你点一下 Tab 键，第一个是不是要放文字？什么文字呢？好，我要取用这张资料表里面的这个 Sales Name， 所以怎么取？怎么呼叫资料表？用一撇，在 Enter 的隔壁，请输入一撇 ，Enter 大的 Enter 的隔壁，有没有看到一撇？有吧？好，然后接下来方向键往下，哪一个是 Source Name？ 第一个，所以你先用方向键移到，千万不要在那边打很多字哦。你千万不要用打字，然后等一下说老师我做不出来，然后让我来去看。好，我只是要告诉你，请用选择的方式。现在是不是找到了 text 里面的 sales name？ 你用上下方向键可以去做移动。然后接下来，请问这时候我要按什么按键？告诉他我就是要使用这个 text sales name tab 键，可以吗？Tab 键在哪里？键盘最左边 TAB 这个按键。然后接下来你现在要输入的是不是这个逗号？这边不是有一个逗号吗？好，逗号。接下来右边是不是有这个 Number of characters？ 就是你要告诉他几个字元，从左边开始数哦，从开始处开始数，所以我是不是要取出三个？三，知道吗？
因为一定是102年，所以我要取出前面三个，然后接下来右刮胡，为什么是右刮胡？这边是不是告诉你有一个右刮胡？对哦，右刮胡，请问要不要加？因为我要告诉各位，那个人口统计那边它是用西元，我不管是不是用西元，全部都统一改成西元的方式计算会比较好，甚至年报我都希望你们就是要养成习惯，就是我们不要再出什么民国纪年的年报，真的，因为未来就是我觉得统一用那个西元的方式来去呈现会比较好。你看一下那个有些软体哦，它本来用什么 1.0 2.0 3.0 后来变成什么2011版2012版2013版之类的，就都改成那个用西元纪年算了。好，接下来要加多少？加1911，可以知道为什么要加 191， 因为我改成西元纪年1911，加没有问题嘛，因为这算出来是一个数字加1911 enter 可以吗？这是不是就是年产生一整行的年？有没有学长要拍照的赶快拍，因为我认为这是 Excel 一个蛮基本的函式应用，刚好 DAX 里面也有 Left 这个函式，可以吗？我们今天会大部分都是在讲这些东西哦，然后做完这件事我们就要去画图，对吧？因为你的资料不可能永远都整理得好好的，有时候我们要透过自己来去整理资料画图。好，请你们动手做到这个地方，认识第一个函式 left， 透过新增资料行我们把年算出来。我们现在去观看一下哦。首先你有没有发现那个如果宕机，您看一下我们刚刚是不是在这边做了年的资料，所以接下来我们可以先来去观看一下，例如说以综合所得税的总额来去做计算，各年的一个总和是怎么样。可是请你们稍微知道一下哦，我们这里面是不是有40区，对不对？好，然后就是台北是不是有12区，台北市有12个就是行政区，然后你可以点这里面来去看一下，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叫做其他，有听懂我的意思哦，就是这个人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没有去归到他是属于什么行政区，这样了解吗？好，但是他是属于台北市国税局。好，那我们不管怎么样，反正其他应该不多啦，其他真的不多，你看一下，我们先看一下其他这边的总金额其实没有很多，好，所以这边我们先忽略，我们比的是12个行政区，好，所以我先把它清除筛选，我们接下来去看一下12个行政区各年的一个排行榜，所以我们来去观看一下哦。首先做各年的一个所得税，综合所得总额，
所以点选这个群组直条图，年要放在直还是轴？年要放在直还是轴？轴，对不对？年它不是数字，年它不应该是数字，它应该是文字，可以吗？年里面的什么？综合所得税总额，这个就是什么了？文字，这个就是数字。好，来看一下哪里错。好吧，所以我现在我也只能关掉，所以我就只好先把这个档案先储存起来，我先放到第一磁碟机，所得税台北，好，我再做一次看看能不能做出来。群组直条图年，它你看哦，我刚刚在做群组直条图，年放到轴，它就会产生错了。综合所得总值，好吧，因为我已经存了，先暂时不存档，重开。啊，对不起，我选错了。群组直条图年，把年放到轴这边，然后接下来再放综合所得总额，所以原则上我们是不是看到了，看到什么？各年的一个，以台北市来说，各年所得到的就是综合所得税总额，2012年、2012年、2013年、2014年、2015年，然后在2014年这边最高，可以吗？然后2015年其次，好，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如果以关系来去看的话，它其实是这样子的关系，就是大概是这样子，等于是说震荡，但是你去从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其实它变动不大，可以了解哦。所以它的趋势没有很明显的成长。好，那这是提供给你们参考。我的意思是说，如果你加趋势线，加趋势线来去观看的话，它成长了一点点。好，我先还原，就请你们先做到这个地方。